把它刮起来。哦，那个声音，哇，这一根可以给他特写，第一名。南部跟北部的差，它的鲜嫩度啊，北部比较嫩，北部比较嫩啊，是气候的关系，气候然后温度，对，土壤都有差啦，对，然后还有做的方法，还有在起来的那个切工的地方，那个重绿竹笋比较大，关键是肥料的管理。对吧、啊？就是肥料管理啊，但是肥料每一个人施肥的方式不一样啊，大概前后都要用3次的肥料，所以我一年的有机肥要买500包，对吧、啊？所以那个成本比化合肥还要，因为化合肥整年整个区域化合肥才要80包，然后有机肥要500包，对吧、啊？以绿竹笋来说，它是不一定是要大才好吃，不一定。事实上，真正会，我们自己会吃的就是吃这种啊，小就是挑这种嫩的啊，然后就是把壳剥掉之后，把旁边削一削，然后蒸完之后就直接吃，直接吃，哇，好棒哦，对啊，这种是最好吃的、啊。想吃阿才绿竹笋的，请上 Super Buy 的